然而探寻还没开始，李航就遇到了困难。目前我要找到他正门，这整个要塞正门的入口，进去进他地下看看里面是什么样的。虽然李航在探寻之前就得到了两张日军当年的地图，但是地图上只有对地下阵地格局的描绘，并没有标明入口的具体位置。凭借经验，李航决定沿着地面上遗留的痕迹进行搜索。我觉得下面那个公路挺像战备公路的，地基那么平，它不像是老百姓自己走出来的山路，可能是下面垫过，所以说垫过的话，咱们沿着这个公路的沿儿，没准就能找到一些机枪掩体或者是那种火力点嘛。可以试一下找找感觉。如果要是这样的话，好像也可以。这个位置它正好可以看到山下这条公路，这个位置就从这块这样，应该可以算上是一个火力点嘛。步兵在这块如果趴一圈的话，或者是机挺机枪守着这个公路是很难上来的。